学习语言，不少人都会利用检定考试来检视自己的程度。不过今年五月举办的全民台语认证却爆出有考生集体作弊，甚至还有立委施压替考生讨成绩。这个语言检定就是他的语言的成就啊，是怎么样作为老师或是学生他语言能力有没有进步，或是有没有够资格去当老师，就这样很单纯的一个语言检定而已啊。单纯的测验却有人动机不单纯，由成大台湾语文测验中心跟台湾罗马字协会合办的春季全民台语认证五月二十八号测验有3000多人报考。成大台语文中心的主任就在脸书发文怒批作弊，还有立委帮忙施压，实在是太扯。而当时一名补习班业者疑似先进考场考试，取得试题之后再利用网络群组传送考题给下一个梯次的考生，夸张行为成大学生听到也直摇头。测验就是要看自己的能力跟学到什么东西，对啊，作弊就失去了测验的价值。不过到底台语认证通过后有哪些作用，让这些人就算违反规定也要拿到证书？原来台语认证从 A1 基础级到 C2 专业级共分6级，根据教育部的规定，教师必须具备至少 B2 中高级程度才能够在学校教台语课程。而这场考试有1553位考生达到这个等级，差不多有一半。大部分人认真准备迎战考试，但是却有人心存侥幸，就算真的拿到证书也不代表真材实料。 TVBS 新闻顾守昌、黄凯静台南采访报道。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掌握趋势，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